这个男孩正趴在桌子上睡觉，一支笔芯一点一点向他靠近，而男孩却浑然不觉。就在要刺到他眼睛时，笔芯却突然断了。原来拿笔的人不是别人，正是男孩的亲哥哥。哥哥见笔芯断了，他都没醒，于是放心的走出房间。就在这时，睡着的弟弟却突然睁开眼，原来他是装睡。这已经不是他第一次察觉到哥哥的不对了。哥哥曾莫名失踪过19天，回来后毫发无伤，但却忘记了一切，而且行为也越发怪异。到底发生了什么呢？故事还要从1个月前说起。男孩名叫珍惜，刚和家人搬到新家，家里人都因为搬家高高兴兴，而他却感到一丝诡异，因为这个新家让他感到莫名的熟悉。家里还有一个上锁的房间，哥哥对他3令5申，让他一定不要进去。到了晚上，一家人正在庆祝乔迁之喜，珍惜却听到了一阵奇怪的声响，似乎是从楼上的房间传来的，但其他人似乎都没听见，还说那有可能是打雷声。可到了睡觉时，珍